Yo， 我是大叔。今天大叔的影片想用一种全新的方式来制作今天这一集的影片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周钓这一件事情是一件相当轻松且惬意的休闲活动，尤其是搭配上路亚，更可以堪称得上是绝配的组合。我相信很多人在看了影片后，一定是被那种自由自在而且风景优美，加上绝佳的钓况、狙击大物的快感给深深吸引。我想这就是周钓路亚所给人家的感觉。在西湖钓鱼跟在外海钓鱼很不一样，以安全性来说，它比外海安全多了。加上像科棚这样的障碍场，无疑绝对是最佳的钓场哦。我想正在看影片的你，应该跟我一样，是相当热爱钓鱼的人。尤其是跳入路亚这个圈子以后，想用假饵把鱼钓起来，这个信念只会增加，不会减少。但我知道很多玩路亚的朋友，常常因为钓不到鱼，打龟打到变日常，抛竿抛到怀疑人生。如果你有这个劲头，记得要吃循利灵嘿。喂，开玩笑的啦，你真的不妨可以考虑一下，来玩玩周钓路亚吧。独木舟就像是你的交通工具，能把你带到更多更好的地方，这个钓况一定会比岸边好上太多。哪边有障碍，那边就有鱼，再因当下的水位来决定适合用的路亚就对咯。说到这，我不得不说，找到一位有经验的高手，并且愿意指导你，这一点非常非常的重要。因为这是他将过去所花的时间而学习来的经验，借由指导来让你能更尽快的了解原理，还有该注意的事项等等，这会让你省掉相当多的宝贵时间和金钱的开销哦。
点陡，有点陡。好玩吗？不错，大家可以一起来体验一下。乌骨下面刚刚赞啊，凶，阿鱼嘞，放冰箱了是不是？冰箱了。哦，刚刚你一直说没牛呢哦。没有让，不让就输了，让了就输了16号。16号。哦，赞。OK， 你要什么鹅？用魔兽啦吼。没甲板。OK， 恭喜， OK， 顺利开舞呀！哇，我今天开心了。我讲句老实话，我觉得看到你们中鱼，我比我自己中鱼还开心。真的真的很爽，真的哦。好，我们再加油吧。大家都知道，带我周钓的师傅是李伟成，他在周钓界相当知名。正因为是他，才让大叔可以尽快的进入路亚这个领域哦。也因为从他身上看到了与其他钓鱼人不同的特质与观念，而改变了我前后陆续钓鱼将近30年的观念哦。我开始认真做功课，当然前提就是需要一个能让你容易钓到鱼的环境，这样经验的累积才会迅速，失败也才能找出原因。所以我这样讲，你明白了吗？我来，你摕你的鱼起来，我来看一下。哇，好水哦！赞，舒服。我很享受周钓时周围所带给我的感受，没有人挤人的坐钓环境，看着渔船跑来跑去，科农辛苦的工作，加上美丽的景色陪伴，周钓这件事决定了我人生的改变，也改变了我对于看路亚钓鱼这件事情的角度。在脸书成立了周钓路亚社团，开了装逼大叔频道。一开始的初衷就是想将学到的经验分享给大家，到目前为止这个念头从未改变。正因为我知道周钓这件事情相当的美好，所以我才想去推广它。周钓另外的好处是花费不贵，一次性的消费没有其他额外开销，如油资费，因为没有使用引擎。如果是玩路亚，更省下 ASA 的钱和买螺的钱。实用性高，操作上方便简单，也可以用来当水上活动消遣，这些都是周钓的好处哦。周钓搭配路亚，大叔真的觉得是绝配，因为路亚在操作时不能有太多的扰动，这正是独木舟的优点。另外，路亚钓法的发明就是为了钓大鱼而设计的，试想看看，能把路亚吞下去的鱼，能小知到哪里啦？现在的大叔只想钓大鱼，哈哈哈哈。其实钓鱼是可以不用那么孤单的，有周友结伴同行，遇到状况不但可以相互支援，也让做钓更增添不少乐趣哦。大叔制作影片的器材相当克难，即使如此，大叔还是愿意去做。小频道经营不易，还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谢谢啦。哦，对了，如果你还没有订阅大叔的频道，记得订阅大叔的频道哦。那我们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
我相信啊，影片看到这边，很多人可能还觉得不过瘾，没关系。今天大叔还有最后一个影片要跟大家分享，就是大叔钓到欧湖的画面。然后钓到的那时候啊，旁边刚好有一排浮棚，有很多人在上面钓鱼。看到大叔拉到欧湖的那时候，大家也跟着一起欢呼，钓大鱼喽！好吧，那我们来继续看看这个精彩的画面吧。